你们绝对想不到，澳门藏着这条让本地人偷偷买手信的老街。荡仔关野街，懂游客更懂老饕。短短100米，空气里飘着现烤杏仁饼的焦香，刚出炉的猪扒包在铁板滋滋冒油。阿婆推着车叫我卖手工花生糖，转角撞见整墙的葡国瓷砖，瓦罐里炖着牛杂老汤的香味直接往你鼻子里钻。别光顾着拍彩色房子啊，蹲在巷子尾的阿公摊子才是宝藏。3代人做的木糠布丁，勺子一挖像咬到云朵。说真的，在这条街千万别吃早饭。左手拎着刚烫嘴的蛋挞，右手举着糯米糍，几步路能被投喂10几次。那些金光闪闪的赌场大酒店，在这都得给猪扒包让路。看到排队抢最后一份咖喱鱼丸的姐妹们，对，这是这种打仗式的快乐。来澳门不来这里打卡，你行李箱里少掉的那份手信诚意，连杏仁饼都要替你叹气。